新版。老板，你们银行王被一条腿多接着我，你把我勒死吧，我复活了，你把我勒死吧，你邮寄的丫头没人要了，透支只往贾家送，你谈迷信只有你的巧屁，哼，什么多姑娘少姑娘脏姑娘烂姑娘，还有火瓢的粉头金庸的小老婆，都指着娘里的名义要钱，我什么不知道，你怎么不打他了啊，你怕他了啊，可仔细你的皮带上你相好的娼妇的骚毛，有本事再或者东府的爷俩弄个娼窝子，带着你的小老婆滚去吧。